当身体出现不适时，你是立即通过医院挂号程序预约医生，还是转向 AI 聊天工具寻求帮助？今年年初，家住长沙的廖女士就做出了一个不同寻常的选择，依赖 AI 问诊平台。在长达8个月的咳嗽困扰中，她多次利用 AI 进行自我诊断，并自行购药，然而症状并未得到缓解，反而愈发严重，直至被诊断出双肺出现空洞。近日，长沙市中心医院的专家对此发出了警示。AI 问诊陷入自我诊断的怪圈，廖女士在今年年初开始出现咳嗽症状。起初她并未觉得这是大问题，于是选择了通过 AI 问诊平台来寻求解决方案。在整整8个月的时间里，她不断根据 AI 的建议调整用药，但症状却始终没有好转，反而陷入了用药缓解、停药复发的恶性循环。直到感觉症状明显加重，廖女士才决定前往长沙市中心医院就诊。经过肺部 CT 的详细检查，医生发现她患有双肺多形性病灶，并多发后壁空洞形成，高度怀疑是继发性肺结核。目前，廖女士已经住院接受系统的检查与治疗。AI 问诊的3大短板，长沙市中心医院耐药结核与中医肺病科的裴毅主任指出，尽管 AI 技术日益先进，但它仍然无法替代医生进行诊断。AI 问诊存在不少潜在问题，市民在使用时应保持谨慎。裴毅主任从临床专业的角度指出了 AI 问诊的3大短板。首先， AI 在问诊过程中如同盲人和聋子，医生在诊断时需要望触叩听，观察患者的面色、皮肤和精神状态，触摸患者皮肤的温湿度和活动度，叩击身体判断疼痛，用听诊器聆听心跳和呼吸音。而 AI 只能通过关键词进行推断，这大大增加了诊断的风险。其次， AI 缺乏共情能力和整体判断。医疗不仅是一门科学，更是一门需要沟通和信任的艺术。患者的过敏史、家族遗传病、生活习惯等信息 ，AI 往往无法感知，也无法主动追问，这很容易遗漏重要的诊断线索。最后 ，AI 没有责任感，也无法开具处方。裴毅主任强调 ，AI 提供的信息仅供参考，不承担任何医疗后果，而医生的诊断则基于多年的临床经验和先进的医疗设备。AI 的辅助作用与就医建议，裴毅主任也承认 AI 在医疗领域并非毫无用处。它可以帮助患者了解疾病的预防和诊疗知识，协助整理症状清单和提问内容，提高患者和家属对疾病的认知。然而，裴毅主任提醒，结核病是一种慢性传染性疾病，早发现、早治疗至关重要。如果出现持续咳嗽、咳痰超过2周、卡血、午后低热、盗汗、乏力或月经紊乱等症状，应高度警惕结核病，并及时前往医院接受专业检查。裴毅主任强调，只有通过执业医师的面诊，并结合实验室检验和影像学检查，才能制定出科学可靠的治疗方案。